我跟你讲，哦，你那个是？S 大会到的话，我没有推开枪哦，你们会开枪哦，哦？你是哪里？我没有把它，嗯，你那边是哪里？那你不要，你不要问我，哦。啊？那我们讲一下，就昨天是不是有接到这个恐吓的电话？对，因为我当时都在外面跑行程，那么我们的助理就跟我反映，大概在昨天下午3点多钟的时候，那么我们的办公室有接到一通电话，那那个电话呢，里面就是后来我们听到录音档，事实上它确实是一个威胁恐吓，那大致的内容就是说，如果我一直讲黑道的话，那么我们会开枪哦，这样子。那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因为呢，我想之前我有在脸书上哦有提过，因为在之前我们办公室曾经接到过类似的一个恐吓威胁的电话，因为当时呢我们有报案，那因为我们当时没有录音，所以其实造成警方他们整个办案的困难度。那所以后来我就告诉我们的助理啊，说如果未来办公室有接到类似这种恐吓威胁的电话的时候呢，就是尽量来录音。那所以昨天我们的助理也非常的警觉性很高，当他听到这样的一个恐吓电话的时候，他就启动了他的那个手机，用手机来录音。那会不会觉得说，因为政府现在口口声声说要扫黑，那是如果真的要扫黑，就先抓出幕后的主谋开始，而且现在感觉上好像真的是黑道之国。我必须强调，就说，所以，因为我昨天一直在跑行程，那我就跟我助理说，我说，我会亲自去报案。那我们为什么立刻报案？就是说，我们不能够纵容这样的一个威胁恐吓的行为。那么，所以也拜托警方啊，能够尽速的，能够找到是什么人做的，然后幕后有没有人主使。所以，我觉得今天我们要，大家一起，就是，要阻止啊黑道这样子的猖獗啊，那么黑道治国，所以我觉得这就是要靠我们大家的力量。你帮我加强对你人身安全的保护吗？我很老实的跟大家说，我昨天我们的办公室就帮我申请了水户。其实啊，大家也知道，其实我参选过很多次，我从来没有申请过随扈。那么即使之前别说有些选举，像我们在这次的议员选举之前啊，我们的分局长也有来询问过我说要不要申请随扈，那我都说我都谢绝啊。那但是这一次，因为我也有必要去保护我的团队，所以昨天团队商量之后，所以他们帮我申请随扈。想问一下，就是因为你刚说不是第一次，那上一次大概是什么时候？上一次应该是9月份，也是在选举期间。对。哎，那你会觉得说，是不是你讲了哪一句话，或者是就是特别指到谁，然后有触怒到后面的人？我目前不敢确定哦。我觉得对我来讲，我觉得我应该要有的责任就是我们立刻报案，立刻请警方来侦查。那么至于到底是哪一件事情，或者是我说了什么话，那因为我没有任何的证据，所以在这边也只能拜托警方立刻的侦办，能够赶快找到是什么人做的。那位助理接到电话的时候有受到惊吓还是什么反应？我刚才就报告是因为我们之前我们办公室有接过，所以当时我就说，只要接到这样的电话，不要太紧张或怎么样。第一件事情就是要用录音的方式，因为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讲，就说因为之前有类似的这个状况，那么警方因为没有录音档，那而且呢，我们现在一个状况就是比较麻烦。警方有跟我说，就是因为他们都是透过议会的主机进来的，所以他不会显示他的来电啊。那么大家也知道，这个议会一天呢，从经过主机，然后转到各办公室，非常非常多的电话，所以他们就会增加他警方办案的这样的一个难度，所以我们当。
当时就跟我们的助理说，只要接到电话赶快去录音这样子。那所以我们昨天助理也算是因为有我刚刚讲，就是因为上一次是九月份，所以他就立刻先用那个他的手机来录音。第一时间听到开枪这个字也会有点害怕。我是会担心啊，我是会担心。那么我刚才也讲，我也有我的责任去保护我们的团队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小心为上这样。嗯，那可不可以谈一下，就是昨天是不是有见那个叶副议长？那么两个人大概聊了什么内容？其实基本上哈，我这两天大概就是一直拜访我们地方的里长啊、民意代表。那我会寻求我们所有地方民意代表的支持啊，里长啊、议员。那其实像我昨天在议会，我看到那个梁文杰议员进来哦，那我也赶快去跟他致意啊。那所以其实基本上我觉得地方民意代表我们都会争取支持。那我也看到昨天呢，王世坚议员哈跟着吴英农一起在开他的主视觉的记者会，我也很想去拜访王世坚议员，只是我不晓得他会不会答应啦。对，所以我会拜访尽量的拜访我们所有的地方的里长也好，或者是议员也好，我都会拜访。不过有人说副议长没有陪同出席公开活动是怕争议。我不晓得这个是什么意思，因为以昨天来讲，昨天来说，我是因为我觉得我是女性啊，所以昨天我邀请了郑丽文和采薇。那昨天是兵府议员啊，兵府议员他跟文昌宫很熟，那么文昌宫里面的委员呢、啊，就我跟他谈到说，哎，明天那个洪威议员会来哦，他跟我是同执行组，那么很多议会都知道，那所以他听到了以后，因为他有时间他就过来陪我一下，好，所以我跟大家报告就是，昨天的文昌宫还有拜市场的行程呢、啊，扫市场的行程，我主动通知的是郑丽文跟刘采薇，因为我当时想说，扫市场嘛，哈，婆婆妈妈，然后找女性的民意代表陪我，哎。今天吴怡农也去文昌宫，那有传出说是吴怡农比较早安排这个行程，然后您得知之后，还是赶快在昨天紧急过去护装，有这个回事吗？对不起，我完全不知道这件事情。因为整个的行程，特别是在中山区的行程，我们都拜托我们万安团队来那个协助。那么文昌宫的行程啊，我所了解就是我们这几天跑里长，然后呢，我主动要求说，那我可不可以来跑市场哈？那我刚刚讲嘛，我们女性哈都觉得想赶快先来跑市场。那所以呢，万安团队的主任就说，那跑市场的话，我们先去文昌宫啊，先来拜拜，然后从文昌宫开始。那昨天也特别讲，是因为万安委员当时他在竞选委员的时候，他的第一站就是文昌宫，所以当时团队就是第一个想到就是说，那我们从文昌宫开始，好，所以我想整个的始末我很诚实的跟大家报告。昨天有名嘴拿这个全天上帝的故事来比喻皇城，我会觉得说如果蔡总统说要扫黑的话，应该就把这个全天上帝扫成什么？对不起，因为我实在最近这个跑行程很忙，我不知道这一段。对，我看过吴怡农的主视觉了嘛，因为有人说就是其实他这个意向是参考这个切格瓦拉，就是共产党之父。我觉得主视觉还是蛮那个什么，我觉得蛮好看的啦。好，当然有人就是说，就好像跟奥巴马那时候选举的时候很像啊。那我觉得就是看大家见仁见智吧。那另外他，我比较会重视他提到的 change 啊，那么改变，那改变什么？那我会觉得说，我希望能够改变的是，让现在的整个的执政团队更能够反省改革，能够让我们现在执政团队在经过这个
这次的县市长选举之后，我觉得苏贞昌应该赶快的能够整个改组下台。那我希望改变是这样，那我不大晓得吴怡农先生他想要改变的是什么。有媒体人说他的主视觉一半是黑的，很符合他，那议员怎么看？我就说主视觉见仁见智啊。对，就是说，之前提到有那个核二核三延役的这个政策，但是现在环法好像是说与法不合，那实务上好像也不可行。哎，我觉得哈，所有的公共政策，我就觉得应该要透过沟通啊，甚至讨论辩论啊。那么我比较希望吴怡农先生能够正式的来做回应。好像我提出这件事情，吴怡农先生到现在没有任何具体的回应。我比较希望听到吴怡农先生怎么说。那如果他觉得有必要要透过辩论的话，我非常欢迎，甚至我愿意主动的来跟吴怡农先生说，就是有关于相关的公共政策，那我想可能很多的民众选民也可以听到我们能够讨论甚至辩论。